我们现在要比赛那个速度哦，看姐姐骑脚踏车跟弟弟骑这个滑板车，看谁比较快哦，先到终点哦。我说开始就开始哦，预备开始。好，骑过去再开，再骑回来。弟弟，你又输了，骑快点。姐姐已经走了，快点骑快点，你这个速度太慢了。用骑的，你不要，哎呦，你这样子真的很慢哎，弟弟。啊，算了算了。你看姐姐已经不见了。我去看一下姐姐骑到哪边了哦，你要记得要骑过来哦。姐姐咧，天啊，姐姐，黄宝琴你骑好快哦，快点回来哦，加油加油。好好，弟弟才刚刚出发而已，你已经回来了。好啦，姐姐赢了啦。弟弟你真的太慢了。好啦，姐姐赢了，姐姐赢了，姐姐赢了。啊，谁赢了？好，黄宝琴你很棒，你又赢了。弟弟这次输了。